这另外一个地方也是福州，在不远的地方，其实这个都不大哦。好，我们会看到上面啊，也有，你看这个地面上面也有光滑的部分，很显然这边也经过侵蚀，是经过侵蚀。什么东西侵蚀它呢？各位，自己继续看下去哦。这个我们刚才看过这张照片，这明显的有不同的颜色，不同的颜色代表的是什么？不同的组成，不同的组成，然后不同的颜色，你看它的远近不同，它的层次不同，然后还有一层一层的沉积的迹象，有沉积。好，我们再看。其实它真正的名字啊，叫做 Aerolis， 这个才是 I6的名字，但是大家都叫它 Photoshop。Virgilio 说的，大家不要甩它 ，OK， 因为毕竟它是它的图，这边就是它看到的一些岩石，一些地形，远远的 Mountain Shop 在这里，那还有好远的路，其实只有10公里嘛，也没有很远，但是它真的走很慢。好，我们来看一下啊，各位请看这一张，我们平常看到的火星照片都是像这样，因为今天这个风景表面把它看的这个颜色没有分得这么清楚。各位请看，这个是没有处理过的原始的，啊，这个呢是所谓的自然的，就是经过 calibrate 之后，它的颜色红蓝绿经过校准过之后，在火星上，如果你站在火星上看到，应该就是这样的颜色。这是原始的贝塔，这个是 announce 出来的影像，就是给大家看的。有人啊，我跟你真的有人看到这张照片之后就说：“哎呀，火星天空是蓝。”就说火星根本就跟地球是一样，只是 NASA 一直隐瞒这个事实。就说火星其实整个环境都跟地球是一样的。也有人说这个根本是假，这个根本是地球。那你说怎么说呢？他就说因为天空是蓝，那火星天空应该是红，然后为什么是蓝？对，只是因为你不觉得看不太出来颜色的差别吗？但是颜色是我们判别，像比较深色的那个硫化铁，一些铁的化合物，这些颜色比较深，然后颜色比较浅，后面颜色比较浅，这些都代表不同的物质。各位这些东西啊，如果你在原始就自然光下面看的话是看不出来的，所以它是做了一些我们所谓的 white balance 白平衡，把它弄得跟地球上面的那个我不知道怎么讲，白平衡各位知道吧？有时候你照相的时候，比如说你在烛光下面照的东西都偏黄啊，你在夕阳底下照的东西都偏红啊，就这种我们如果开启了数位相机的白平衡模式的话，它会把它自动把它还原成比较这个真实灯光你要的色温下面的那种温度。那这个的话是用的是地球的白平衡模式，所以它就把这个天空很自然就变成像地球的这种颜色，所以它绝对不是在地球拍的，只是经过为了让我们看清楚它的颜色的这种差异啊，让我们所以做了一些白平衡的处理。好，我们先了解这个之后，第一个是知道我们看到的影像不是真正的颜色，第二个是告诉我们这些处理过的意义在哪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我们要登山前的不同的。我们这张看的就是前面那张，把它放大，你会看到更清楚的这些不同的距离，我们会经过不同的地层。为什么？各位，因为是这样子，所以一层不同的高度代表不同的沉积，不同时期的沉积形成的沉积物是不一样的，所以它的颜色也有一些差异。OK， 这样各位应该没有问题哈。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好，这张这就是 one year one mile， 所以走了1年啊，只走了1 mile， 他走到了这个地方。各位有发现这个字啊？这个字很难念啊，在加拿大的一个城市啊，叫 Glendale。你有发现这个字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它是一个叫做回文字，正过来反过来都一样。Glendale， 有发现？为什么这个地方取名叫 Glendale 呢？因为原来登山口在这个地方，所以它原来应该是可以直
接往这个方向走可以更细，直接从这里走就好，直接走过来，这样比较节省时间了，因为他走得慢啊。可是呢，他走到这里来，然后再折回来，这一来回多走这一趟，多花好几个月的时间了。为什么要特别多走这来？各位有发现，这里是叫 Yellowknife Bay， 它的上面呢就是刚才讲的 Peace Bay， 和平峡，就是那个水流进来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是冲积扇的起点，所以他们觉得这个地方啊非常值得多绕一圈走这个地方，走过来再走回来，再走回原路，所以这个地方就用了一个具有这样回文字的特性给它命名。所以说这些人真的是 JPL 这些人也蛮有趣的，对不对？好，好了，我们这边就这个地方啊，它非常有趣的地方，就是因为它刚好在冲击扇的起点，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看到3种不同的地形交汇在一起，交叠在一起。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哈一个漏斗，那很明显啊，它是那个沉积来的那个片状沉积啊，只是水没有啊。然后这边呢，看这上面很多沙，对不对？这是另外一块石头，这很多沙。不过这个沙不是后来多上来的，它是在石头上，就是粘在石头上。好，这块石头也是一样，可以看到旁边地上的这些东西。好，然后呢，我们就开始在实验室里面做实验。我们在地球上找标本、找样本，然后去看火星上面的这些漏斗，来做一些比较，我们会发现抠，然后变成这样。地球上面呢，我们在一个叫 OK 的地方也找到类似，都可以找到类似的这种形成的卵石。然后呢，我们在火星上，这是火星上面的样本，在不同的时间找到的样本，发现真的好像跟我们推测的一样，它在水里面受到冲刷，在水里面就像那个我们河里面的鹅卵石一样，被滚啊滚，经过长期的滚动之后，把这些零角通通都给磨掉了，然后就形成我们后来看到的这样子的石。然后呢，在经过沉积之后呢，连在一起就成了冰。一切我们是这样想的，是不是这样呢？我们就推测过去至少有几百万年的时间里面，这里面是呈现湖的状态，里面有水，没有水，刚才看到的这些岩石的特征没有办法形成，这些沉积的特征没有办法是像刚才所看到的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想象。好，那光看水还不够有意思啊，我们还想看看有没有所谓的有机物质，也就是往生命这条路去探索。讲到这一位我们就要谈一谈这位 David 的 Mackay， 这位是我个人是觉得非常的，我蛮佩服的一位。虽然他在各位有听过这块陨石吧 ，ALH 8401，它是约在1600万年前从火星上被撞出来的一颗火星上的陨石，然后呢，大概在1万多年前落在南极，然后后来在 Allen Hill 这个地方在1984年的时候被研究人员找到，然后拿回去之后呢，一直都没有什么特别的，没有以为，没有发现它是一块特别的陨石，但后来到1996年的时候，发现它是一个火星陨石，而且主要就是这位David 在研究，他发现里面有像这样在电子显微镜扫描之下有像这样子的结构，认为这个就是火星古代的微生物的痕迹。那这个呢是会像那个具有磁场，我们像我们的一些细菌，它可以感应磁场里面的一些具有磁感应能力的一些结构，他认为这个都是火星古代有生命的一个证据。但是后来被很群攻就对了，被群殴就对。美国总统还为这个Clinton 还为这件事情开了一个记者会，在后来这段影片被用在《Contact 接触未来》这部电影里面。那1996年的事情，但是他一直
锲而不舍的在研究这块历史而且去寻找里面关于这个生命的迹象。我觉得这一点在精神上面真的是令人敬佩。不过他在2013年过世了，是非常非常。他还有很多的学生在所谓的天文生物学这一块都有非常卓著的贡献，而且都还在后来的火星的计划里面在贡献他们的所知。那他们很多的功夫都是来自他们的师傅，是不是令人敬佩的一位教授？不过虽然他所提出的理论，后来被很多的证据给否定掉了，但是我觉得对他研究精神还非常敬佩。就像刚讲的，Sagan突然坚持，虽然他坚持火星上面有会跑会跳的生物，但是虽然现在也被我们推翻了他的假设，但是我无损于他在科学上伟大的贡献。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就是我们刚才讲的 SAM。这个 SAM 它很好玩它每一项你知道 ，Curiosity 登陆之后过了好久好几天之后，经过甚至10几天之后，它的仪器才一个被叫醒，因为每一个程序都关联着下一个程序，要一个动作非常慢，就像老人起床要非常的慢，站起来要非常的慢，一个去把它给 wake up。这个 SAM 是非常的麻烦的一个东西，它太复杂了。对，里面有这么多，光是刚才跟各位谈过，光是光谱仪就有3套，像这个是气象光谱仪，然后这个还有这个镭射光谱，然后大气的就是抽进去，把大气抽进去，然后这个是把固体的样本飞进去，然后还有气象分析仪什么一大堆各式各样的东西，然后还有它的电子设备。它最重要的，它可以在里面它有一个 oven， 它有一个那个叫做什么东西，烤箱它可以把样本加热到1000度，有2台，一台可以加热到900度，一台加热到1000度。当它气化的时候，它用那个质谱仪让它分开来，先从这边质谱仪分开之后呢，然后再跑到后面的几台光谱，然后去详细的分析它到底是由什么东西组成。那各位想想看可以加热到1000度的烤箱，请问耗不耗电？耗电，你要用太阳能，所以太阳能省吧，一定要用什么东西？核子的这个热反应炉，它这个利用这个放射性核种产生的热，然后利用这个我们叫热偶电极，这种电极很特别，它如果中间有温差的话，它就会产生电流出来，就会产生电压，然后就会产生电流出来，所以它就利用这个原理，这一头就是不断的在衰变然后产生高热，然后就让这个热电偶极的一端一直维持高温，这边就是低温，然后就会不断的产生电出来，提供电力。它的电力可以提供这个加热到1000度的烤箱所以你知道那个电力有多强吗？它的电应该可以用20几年，供这个Curiosity在火星上用20几年电。OK 好。那么这一台机器它的那个里面一启动之后所有的仪器都要当下，因为它太耗电了，所有的东西都好几天都不能用，都整个停下来。那么这是一台很有趣的机器它一启动的时候，它在最早被 wake up 的时候它每个仪器被叫醒之后，要看它有没有反应他们就设定让这个仪器自动传回一个讯息出来。它传回的讯息是 Sam I am， 谢谢，我是 Sam 就是我，很好玩的一段讯息OK， 它的全名就叫 Sample Analysis and Marks， 叫 SAM。OK， 这个 SAM 把火星的这个样本送进去以后，然后开始加热，然后气化之后呢，用光谱仪侦测它的这个组成的成分，看主要是侦查什么，主要看要寻找什么东西。这个不是找水，只是找有机物质。结果发现每一次不管送什么样本进来，都产生这2种东西：氯甲烷还有2氯甲烷。当然还有很少的3氯甲烷、氯丁烷和氯苯，反正都有氯就对了。
对，这个东西他就说，哎，奇怪，为什么所有东西送进来，最后都只有这个呢？那其他的有机物到哪里去了呢？火星上到底有没有其他有机物啊？这个就是火星上唯一的有机物吗？后来他们发现一件致命的、令人扼腕的事情，就是他们发现火星上面的高氯酸盐，刚才讲嘛，火星上80%到90%都有高氯酸盐。高氯酸盐跟任何有机物质混合加热到300度以上，通通都会产生氯甲烷和二氯甲烷，而原有的有机物质就不见了。所以换句话讲，就是这一项仪器，它基本上在充满高氯酸盐的环境之下是没有办法找到有机物质的。对，够惨吧？最重要的一个探索生命最重要的一个线索就这样断掉。不过科学家不是笨蛋，科学家想到别的办法。我在这里弄出来的氯甲烷、二氯甲烷的比例，跟这个地方弄出来氯甲烷、二氯甲烷的比例为什么不一样？是不是参与反应的物质不太一样？这些参与反应的